Hello， 我在德国的国王湖。我在2017年的9月从加拿大飞往德国的慕尼黑，在当地休息之后，隔天呢就搭乘了火车，从慕尼黑火车站坐到贝希特斯加登火车站。出了火车站之后呢，就有一个大型的巴士转运站，在那儿您就可以搭乘巴士前往位于德国奥地利边境的国王湖，也就是 Königssee。 贝希特斯加登是位于德国和奥地利的边境小镇，也是德国的国家公园所在地。国王湖就在这个国家公园里面。国王湖现在航行着17艘电动大船和一艘电动小船。国王湖航船旅行的一个特色节目就是，当电动船行驶到距离圣巴多罗马一半航程的时候，船长就会停下船，让喇叭手在险峻的群山里吹起了喇叭，演绎多重的回声。现在就让我们来听听看。是在最后一个冰河时期由冰川形成的，它的长度是7700米，最宽的地方大概是1700米，它最深的地方呢大概是190米，平均水深深达98.1米，是德国最深的湖泊。因为它的水质清澈，国王湖的湖中生活着很多的鳟鱼，当地的居民呢将鱼腌制后拿来吃，或者是提供给游客。因为国王湖的面积很大，只有在非常寒冷并且没有风的冬季，湖面才可能结冰。这个情况平均每8年出现过一次，最近一次呢是在2006年1到2月间，总共29天，它的冰层厚达40厘米。当湖面结冰时，航船就会停驶。如果冰层超过15厘米，足够厚实，当地的旅游业者就会在湖中冰层上标示出一条通往圣巴尔多路帽的步行道路，向旅客、自行车和徒步旅行者开放。国王湖航船的旅程分为上湖和下湖。在我们乘坐航船到达下湖的中继站，就会看到一个小而别致的教堂，它的名字叫做圣巴尔多路帽教堂。这个教堂的名称取自于耶稣十二门徒之一的圣巴尔多路帽，它被当地居民认为是阿尔卑斯山里农民和挤奶工的主保圣人。这个教堂是建于12世纪，16世纪开始发展为巴洛克风格。你看它以特别的造型出名，红色圆穹顶呈现洋葱状，礼拜堂半圆形后殿分成对称的三半。教堂旁边的同名狩猎屋是在12世纪跟教堂一同建造的，现在是一家小饭店。
国王湖除了它的出口靠近一些小镇以外，它完全被阿尔卑斯山脉所环抱，其中还包括了德国第二高峰瓦兹曼山脉。国王湖的地理位置是在德国的巴伐利亚州东南端，它比邻了德国和奥地利的边境小镇，就是我到达的这个小镇叫做贝希特斯加登。我在2017年去德国自助旅行，我事先前往慕尼黑，然后当天往返一日游国王湖。还有一种一日游的方式，你可以到达奥地利的萨尔兹堡，再从萨尔兹堡坐公车或者开车到国王湖，也可以当天往返。国王湖最经典的美景，除了下湖的洋葱教堂以外呢，另外一个有如仙境一般的美景就在国王湖的上湖。你在买票的时候要记得要买上湖跟下湖一起的票哦。那里清澈的湖泊跟远山美景真的是人间仙境般的美。当天我因为没有拍到视频，我会放一些照片给大家看。上湖位在国王湖游船终点站 Salate。 你在抵达下湖洋葱教堂之后继续坐一段游船，没多久就可以到达上湖区。国王湖的上湖所在的游船终点是 Salate。如果你是从国王湖的起点码头搭乘游船，需要55分钟。如果你从下湖的教堂出发，大概是20分钟。到了上湖之后呢，你可以环湖，而且也可以在那边践行。如果你要从上湖的 Salate 码头步行到湖边小屋，大概是20分钟。建议你要穿耐脏的登山鞋，因为呢，你从小屋还可以继续往前走去看瀑布。如果单程一趟脚程，平均大概30分钟，来回就要1个小时。所以呢，建议你如果从国王湖的码头出发呢，至少要3个小时，如果再加上教堂、湖边拍照、吃饭，可能要抓4.5到5个小时的旅游时间，才会比较够哦。好啦，这里就是我2017年到国王湖的视频。谢谢您今天的收看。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按个赞，并且转发分享。还有别忘了按下小铃铛，这样你就可以收到我下一个视频的通知。如果你有相同的旅游经验，或者你有什么问题跟感想，也欢迎在下方的留言区跟我分享哦。好了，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